限哦，只有3本。哇！上。哦，红点蓝色的孙女儿，哦，已经的女儿呢。哇，好棒哦！好，我们各位施工们啊，今天这个活动非常的精彩。接下来我们要来请我们的简理任我们简文清简理任他要从花莲帮我们带了这一批非常优秀的讲师呢来跟我们训练那简理任。对，然后今天来跟我们来分享一下花莲读经协会花莲读经协会呢在成立这几年非常的推展，所以我们尤其在我们台湾的一贯道，可以讲说对我们中国儒家的思想5000年文化的根本，可以讲说是保存跟把握跟推动的最实际的。所以现在中国大陆有很多地方的省份都常常到台湾来，甚至到花莲来跟我们做一些互动跟建教。那在这样的地点当中，当然我们的周讲师就是前面2种容我们有的是都会很忙，包括后期也会很忙。但是呢，忙有没有价值？绝对有价值。将来我们中国的文化寄望于在我们台湾，将来我们要怎么样把中国的5000年文化能够透过读经这个区块，慢慢的再怎么样，把它回溯到我们原来的中国的神州。所以这是我们在推动读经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理念。所以在承领中国文化的这个使命当中呢，我们对这个社会的一种道德教育的使命。那很多人对一贯道事实上都不了解，但是他们都知道，在台湾一贯道推行非常紧。可是我们一贯道总是给社会各阶层蒙上了一层神秘的面纱。大家都马上说，你是啥物道？我是一贯道。一贯道就没有下文。他对一贯道不了解，所以我们在花莲县成立了读经协会之后呢，现在的花莲人。他只要谈到读经协会，他前面一定先加3个字，一贯道，他一贯得的读音，一贯得，就等于说我们花莲的正言法师，他在花莲慈济功德会当中，现在花莲慈济功德会不是只有在花莲，不是只有在台湾它是一个世界的标准，对不对？那各位想想看，一个好的产品，它要经过精心的包装，它才能够作为广为一种宣导。让